崖山中魂，天光微暗，孤见随波浮沉。张世杰将军站在船头，遥望天际，心中已知这一战将是大宋的归宿。铁窗寒灯下，文天祥提笔写诗，字字如血，将心中的山河化作笔下的誓言。他凝望夜空，那轮孤月如故土般遥远，却也明亮的刺眼，仿佛提醒他誓言未尽。人潮跪地，他却步履坚定，像走向一场久别重逢的归宿。山河在远方静静地等他。蒙元刽子手的刀未落，他的目光已穿越尘世，望向不朽的未来。忠魂已去，浩气长存。张世杰手抚船舷，感受木板下那片海的鼓动，就像自己跳动不止的心仍在为大宋而战。他走到每一位士兵面前，没有多言，只是点头，那是他们最后的默契。远处战鼓雷动，蒙元侵略军铁甲如云压境，战船仿佛被黑夜包围，而他就是那夜中唯一的光。蒙元侵略军舰逼近，高声怒吼，那声音穿透风浪，令人不寒而栗。张世杰举剑一挥，将士们应声而动。那一刻，他们不是残军，而是最后的长城。宋军布阵，弓箭手踏上甲板，神情肃然。号角响起，火箭划破天幕，拖着赤红尾焰，像千年怒火射向蒙元侵略军船只。船与船咬合成一体，铁与血的碰撞在浪花间怒吼。他带头杀入黑潮，每一击皆为山河，每一滴血皆为信仰。他肩头血流如注，却未退半步，仍挥剑横斩，身影在火光中如铁塔般屹立。他冲上高处，再举大旗，激励军心，将士群起奋战。战阵间，蒙元侵略军层层压上，而他的人一个个倒下又站起，仿佛海浪也为之凝止。陆秀夫低声安慰怀中的小皇帝赵昺，回首那片战火如炬的甲板，目光沉静如海。孩童的声音颤抖，在号角与怒涛中几乎听不清，却让他心头一震。他缓缓跪下，低声道：“臣死亦也。”他缓缓起身，披上战甲，像背起千年山河，也像准备赴一场无声的诀别。甲板上传来跪地的重响，目送那一对身影缓缓远去，如赴鸿门的英雄，亦如走入传说的背影。他轻抚赵昺脸颊，仰天长叹：“国王，臣不能生。”浪涛咆哮，他纵身一跃，地袍如飘落的旗帜，落入那没有归途的深蓝。袍袖缓缓下沉，仿佛那一瞬间，整个大宋的魂魄也随波西去。战鼓尚在回响，张世杰仰天怒吼一声，随后纵身入海，不为生，只为不负那面旗帜。火光吞没最后一艘宋舰，浪涛间残帆飘零，如同孤魂飘荡天涯。百姓岸边守望，目睹主帅与皇帝殉国。一艘艘民船中，哭喊声变成誓言，许多人放下桨与家人，一同跳入海中，随国而逝。孩子躲在母亲怀里哭泣，青年咬牙举剑入水，他们知道这是为信念而死。蒙元侵略军踏上血色沙滩，却被那密密浮尸的海面震得失声，不敢再言胜利。他们胜了战，却仿佛败了心。海风中，那些沉入海底的忠魂仿佛仍在凝望。风停了，浪静了，可在大宋百姓的心头，有一种光亮开始燃烧。时间像潮水退去，尽管蒙元侵略军铁蹄攻城略地，那一场浴血的英勇仍在海浪深处激荡。时光如梭，朱元璋披甲起兵，举旗高喊，要将江山从蒙元侵略军铁骑手中夺回。他在战火中建立明朝，那面旗帜是由血雨中织就的传承。起兵再来，长城再起，一代人倒下，下一代便握紧长矛，继续抵挡风暴。大明的旗帜在风中烈烈，那是一种被前人点燃不能熄灭的火。数百年后，又是满清战乱，文天祥的诗歌仍在人间回荡，仍能唤醒心中的山河。国父孙中山走上讲台，不为自己，而为那句誓言：驱逐鞑虏，恢复中华。他引燃炸药，也唤醒沉睡的汉民族，火光照亮夜色，也照亮未来。满清帝制终结，中华民国诞生，多少人仿佛在那一刻听见海中烈士的回应。当日本侵略军侵略中华民国，东方再现烽烟，熟悉的名字再次站出，誓言与烈火一同燃烧。蒋中正总统在地图前挥手而止，言语坚定如山，与其亡国，不如战死。大江南北，无数子弟投笔从戎，正是昔日忠魂的再生。从滇缅丛林到华北雪原，千万身影背影重叠，像极了那崖山的一跃。飞虎队和国民革命军共赴国难，传承忠魂精神。
抗日战争胜利钟声响起，人海的浪花中仿佛传来遥远的呼唤。我们做到了。大地宁静，海面如镜，英烈的身影在线水中，仿佛一直未曾远去。他们三人并肩而立，战甲、地袍、诗卷交汇，凝望这片熟悉的江山。古文在风中低吟，那不是过去，而是未来的誓约。从崖山血战、南宋陈海到明军北伐、辛亥革命和抗日战争，忠魂未曾远去。中华民国童子军站在碑前，轻声朗诵正气歌，文天祥的正义信念再度响彻天地。香火袅袅，在纪念碑前，长辈低声说出陆秀夫投海护地的悲壮遗愿，孩童敬礼，老人拭泪，是敬意，也是思念。纪念的不只是胜利，更是牺牲与担当。光影中，英烈缓缓回首，笑容淡然，随风而去。日光洒下，海面闪亮，那段沉默的过往，正是大地上不灭的光。